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歡迎收看《福氣來咯》。唔知大家對早期的維生素有樣般的印象呢？係咪想講誒維生素大部分係我哋咧裝屁氣的呢？其實它維生素吼對早期來講係一定的重要吼，有幾多的功能哦。但係有個早期的維生素有樣般的功能呢？像我哋足田的維生素也參咪談講哦，已經換過升級的喲。到底升級之後，足田維生素有樣般的內容，底背還有樣般的故事呢？今日我們就特別邀請到足田維生素的護理師陳玉萍護理師來到節目底背，好好同大家分享哦。馬上來歡迎佢，歡迎阿萍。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足田維生素的護理師陳玉萍。歡迎阿萍來到我們節目底背。首先請教一下吼，阿萍你是提個足田維生素的服務嗎？你本身係足田人嗎？我本身係尼泊爾人。哦，尼泊爾哦，佢說調到足田維生素其實算權嘅吼。係啲福建嘅。按之前做護理師嘅經驗來講，一開始你喺足田一片南部嘅服務嘛，還係有去到其他地方服務啊？我一畢業時間先去台東馬偕醫院，服務4年，我都過來屏東也喺醫院服務。哦，大家服務一段時間之後，就這個想講叫跳過來安尼嘛，吼。喺乜嘅原因本唔想講跳過來？台東嗰片應該好山好水啊。想過來屏東係想講，你陪伴家人較多嘅時間。哦。再來，你係來維生素嘅，你係想講可以服務鄉民。從醫院你冇共用嘅情形。哎呦，安尼阿萍來請教下，因為我哋這個本身冇睇接觸那個護理的工作嘛，睇太醫院啊，像我之前服務嗰個醫院來講，同個維生素早期的維生素來講，你這個感覺差別喺哪？一般人都係已經不平嘅，人想要去醫院請醫生看病，那這個維生素的話，大部分都係先預防，讓大家比衛教宣導一些疾病，一些篩檢服務，對，預防注射，就是預防疾病的發生。哦，過去的時間還係 QA， 還係講過去的時間已經完成呢？我過去的時間還是 QA。哦，我但係今年的時間落成呢。哦，阿萍，我請教一下，既然過去的時間啦，嗰時間的維生素還係 QA 嘛，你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咧觀眾朋友應該對一個足田維生素還冇乜嘅印象，你可以同大家紹介一下，以前的足田維生素它有個維素在哪？佢有樣般的內容，也係講外觀啊，一條。QA 維生素。大家嘅印象都係 QQ， 因為已經愛14年嘅，陪伴重新嘛改叫嘅。那而家啲嘅新嘅維生素都加改法，CP 嘛改新，有一些天使發儀器可以使用。那也有專屬的預注室，就是小朋友打預防針的空間，發展的一些評估的空間，對。哦，我印象底度啊，其實以前有見過啦，我冇認識過。以前 QA 維生素係唔係睇嘅足田火車站嘅頭前附近啊？係，係一條路睇嘅有 Q 嘅斜對面。哦，喺斜對面嘛吼，我記得佢個外觀那個油漆還係長長綠色的，係嘛？係。以前嘅時間係更高茶呢，因為韓國嘅時間印象裡頭，佢有 Q 嘅睇呀，不是人人看到佢牆色的人講，佢就係有 Q 嘅，但係唔係佢係維生素。有個鄉民嘛，係安尼無比。有啲想講係安尼，不過印象裡頭 Q 嘅維生素冇一個呢，好像2層樓係咪？2層樓。以前嘅空間所2層樓規劃方來講，一樓係睇做乜嘅 Q 嘅維生素。醫療大部分都門診的使用，有看門診的地方，有浴室保育的地方，辦公室的都貼醫療的部分。醫療都喺辦公室，還有倉庫啦，一條係嗎？係，大部分都係醫療。你維生素會有人講，像醫院嘅講病床啦，也係講病房嗰種嘅，會嗎？我哋維生素都冇。係，只有整間而已。QA 有冇像新的更加睇了講，還有乜嘅伴嘅4年嘅使用嘅育嬰的啦，或這種照顧冇嘛？
就只有提供哺乳室的部分而已。对，那遊戲室的部分的話，就沒有規劃這樣子。那只是說有一個專屬的預住室，那有一個小空間。對，我們也因為今年剛落成，所以我們也會慢慢的規劃。對。新的足健美診所，其實個空間內容多大有哪條的規劃？真加新的美診所都有藥局啊，還有掛號室啊，醫生困診的提房啊，還有等預住室，那規劃規範啊，還有也規劃一間植抹室，那就是做子宮頸抹片的地方。對，那其他的就是還有一些哺乳室的空間。對，大概就是這樣。更加一條嘅空間規劃係已經固定嘅，還係講未來還有其他規劃嘅時間可以還去做調整呢？像有開放嘅地方嘛，還係講有會有其他本民眾去看，應該講教育嘅地方啦，或一些展示的空間也都會嗎？有，看診的地方其實就有一個電視螢幕可以提供衛教。那我們的會議室還有衛教室的話，我們是放在2樓的部分。對，所以大概1樓的空間規劃就大概是定型的。安尼護理師聽到安尼同人分享，其實空間過大嘛，所以講，底部公眾人員同以前呢 QA 美診所比較好嘅，係唔係公眾人員嘅人數也有增加呢？但竹田美診所固定呢，新上路1V，以主要就是內分泌科，對，那我們還有一位藥師，那我們總共有6位的護理人員。對，那還有一位是我們的工友，那我們還有一個約用的行政人員，為大家服務。美診所有開放的時間，係7日嘛，也係講某個時間會有休息。我哋醫用都周休2日，唔過都係可能會出去健康檢查、健康巡迴的篩檢，對，會利用假日的時間。晚上的時間，這樣。聽到分享安尼也嘅資訊，我都想講，都幾有興趣咧。冇想到美診所嘅業務唔係搶睇地杯，唔係會出去到腦杯哦。安尼服務鄉民。嗰時講唔可以同大家再分享一下冇？唔能睇地杯業務吼，除了看也到看片吼，做衛教也到之外，唔能出去嘅時間，還有哪一些的服務內容啊？做乜嘅？會有固定的出去嘅時間嗎？大部分都會提給3、4年都會出去各個村莊做健康檢查，那就是包括一些成人健檢的部分，還有癌症篩檢的部分。對，主要就是這2個大項目。對，那還有包括一些預防注射，我們也會到各村莊去巡迴。唔能出去嘅時間，會先同村眾聯絡講，我哋某個時間會過去嘛，我會同人放鬆一下。要請村眾平數一下放鬆。阿平，能到總頭地步去嘅時間啦，我現在那條嘅地方，喺村嘅辦公室呢，也係去到太廟去做一條嘅業務，唔能講嘅衛教啦，也講做嘅預防紗。某一天哦，因為有位喺活動中心，有位講我喺太廟，都看村民哄騙去奶，我等會固定去奶，會做這些檢查。會唔會有誒一個村民可能年紀過大，講唔方便出去嘛？吼，佢會想講，有乜個冇爽快時，一天我等到唔能出去攞杯，或到總頭去服務嘅時間，才會去請的。會有拄到過安尼嘅狀況嗎？一般的話是還好。那真假如係嘛有長照服務為轉介那個服務，所以真假如申請長照服務的話，這些個案在家裡，那我們也可以派復健的專車，可以協助送醫。那我們也是有居家醫療的部分，可以遠距離醫師可以就協助就看診了，或是我們到家中去訪視這樣子。對。唐東安尼分享，感覺更加美診所嘅功能越來越多嘅呢，可以再請阿平護理師同人哋更加詳細分享一下，能更加還有接觸到長照師嘅服務，就是照顧老人家一個部分嗎？
主要就是在醫療照顧的部分。那一些長照服務的話，我們就是會提供轉介。那一些長照的一些可能管路的服務啊，就是長照的單位會再去協助。對。他們有接觸到講，人哋的總民、人哋的村民對一個新的衛生所有兩般的反應嗎？民眾都說規發的規講，歸孬其實光線就也蠻充足的，所以很明亮。拄好，我有睇現場還有行業去看米咧，行業遐個村民有冇？個阿伯啦、伯妹啦，今日輕鬆咧，米咧，因喺一邊看一下，嗰邊又看一下，想講睇老子個錄下強勇嘅感覺哩。我哋都希望新的衛生所會讓他們有來到自己家裡客廳的感覺。那來這裡不只是來看病，而是說可以來這邊享受我們一些的健康服務。觀眾朋友，我哋做緊嘅衛生所升級之後，唔單止硬體有一定大進步哦，佢哋地部嘅服務啊，聽講也改變了幾多。不過改變呢，還有哪條嘅故事？休息一下，繼續來同大家說嘅哦。歡迎過來復起來嘅節目。上一段我哋有講到，做緊嘅衛生所更加硬體嘅設備啊，仲係改好嘅。但係佢嘅服務內容，聽講也有升級嘅哦。到底有哪條嘅升級？繼續嚟請教一下阿平護理師吧。阿平，前面有講到，你嘅服務其實也有增加嘛？吼，特別講對老人家重在照顧更加周全嘅哦。更加對老人家嘅照顧，做緊衛生所有哪條嘅對應的方式呢？從老人家的部分都會有長照服務的轉介的部分。那我們也會衛教一些像現在肌少症，我們會多加強的衛教，因為它對於他們之後的一些預防跌倒，對，還蠻重要的。我也有聽過講。一般的老人家會去一些人講社區的關懷據點一條嘛，那你們會跟這些關懷據點有兩般的合作呢？關懷據點的話，我們都會聯繫是否有需要我們去協助衛教的課程，那我們就是會安排。如按來講來說，你們同據點合作比較多是在衛教的部分。假使講據點有發現到講其他有給老人家獨居啊，很多這種的狀況嘛，可能有某個慢性疾病啊，也還講特殊的疾病需要去轉入去觀察，也還講去修復期的時間，有個時間衛生所會介入嗎？也是有的，有一些業務內容也會針對獨居的長者，那還有比較需要特別關心的長者，那我們就是有一些照顧的服務。對。你雙方能不能聽起天氣的時間過去固定拜訪一下，也係講看日到老人家嘛？嘿，馬尾屯據點的合作共下去看。你睇人家印象地都，人哋做健附近一種嘅獨居老人家比例有高嗎？其實是算高的。畢竟竹田鄉算是長者老化年齡算高的。對。那所以其實獨居長者也蠻多的。對。你公司採訪，人哋呢竹田衛生所有同嘅據點嚟合作嘛？睇你自己喺觀察之中，在你的觀察之中，一條嘅老人家係唔係有因為人哋衛生所會介入去幫助這樣子他們的身體健康的狀況有個改善啊，也係講有增加講佢哋的健康的情形有較好。像我們都會去評估他們一些的營養狀況。那如果真的需要再轉介營養師來評估的話，那我覺得這個幫助對他們是還蠻有幫助的。那其他的就是據點的部分，其實也可以協助我們一些運動的課程。對，那他們就可以減少他們肌少症的發生，讓他們的生活也更有一些
多衛教的一些內容這樣子。故說講，其實喺衛生所介入之下，有半年的咧做田咧老人家給他照顧吼，更加的周全，也更加照顧到佢哋嘅健康，係一個意思嘛吼。安尼人咧老人家有時間唔係對健康有問題，有可能佢哋這個本身就有睇食藥嘅啦，有慢性疾病嘛，係唔係人咧慢性疾病啊？提供一定會去拿藥嘅，嗰種藥嘅做田衛生所可以去拿嗎？哦，衛生所嘛有拿藥嘅，像高血壓啊、糖尿病的藥物，因為如果要舟車勞頓的，到高雄啊、屏東的醫院，對他們來說，或許路程太遠了，所以其實也可以到衛生所這邊。那我們路程比較近，就可以直接拿我們長期的用藥。講到一個用藥嘅啊，其實我自己就有印象哦。有時間嘅人聽老人家吼裝屁嘅人咧講啊，一個藥嘅吼，唔是就安尼說啦，都另外嘅意思。所以老人家用藥嘅知識同觀念，有時間會有失敗嘅，唔係講冇強用啦，有一點點不太對。嘿，你自己可以同人哋分享一下講，你有哪一些是國家督導嘅老人家用藥的錯誤觀念？同大家分享一下啊，我們順勢幫大家來衛教一下，好嗎？比較常碰到的，有可能就是他們覺得，我覺得我血壓沒有很高，好，那我現在我就不吃血壓藥。那我們還是會加強一些衛教的觀念，就是血壓藥還是要定期那固定的吃，不要自己停藥。如果我們血壓覺得不高，不要吃，那我們就記錄下來，我們給醫生評估，看說是不是真的可以藥量減少，還是說可以停藥之類的這樣子。還有一個問題哦，就是講唔知一個係唔係學種鐵皮會有嘅，也係講唔知家有看過其他藥強用會有，我有談過種。我哋咧裝屁啊講啊，我更加拿嚟藥嘅，啊可能係感冒藥嘅啦，我感冒好嘅藥嘅係有啊，可以夾空來，還是有感冒嘅時節繼續拿出來食，你就讀到按呢個觀念嘅嘛。真係幾多年會按呢做哈，所以其實藥嘅它的包裝的話，如果其實我們都已經有拆開是裸裝的話，就不建議說下一次再來服用這個藥物了。那其實可以的話，我們就還是不舒服的話，我們就還是去看醫生，那重新再開藥評估，因為每一次的症狀有可能會不一樣。嗰種講，亞白藥嘅係對亞白嘅神普遍嘅，做唔得，模式係繼續拿來食。唔過假使講真是有藥嘅模式係，唔啲按樣辦處理，因為我聽講藥嘅做唔得，我被亂接啦。可以拿去衛生所嗎？可以啊。藥局嘅還是衛生所嘅藥局嘅攏可以囤等處理這些藥物的部分，對廢棄藥物的部分。過期嘅用唔到藥嘅，做唔得我被亂接咯。它不是一般的垃圾，其實啲其實我拿啲藥局我哋衛生所都有天數可以用。可以。安尼阿平副醫師，我哋咧做田衛生所，也唔係講做田衛生所啦，大部分的衛生所所做的衛教，大部分有哪啲主題？你重點的衛教項目會有哪啲啊？我們的衛教內容從出生到終老都包括從一開始的孕產婦到我們新生兒的預防針注射，那接下來的話就是國小學童，我們可能會衛教他們的一些健康觀念，那接下來就是到了我們的中年期的話，我們就是會針對一些慢性病的部分給予衛教。那之後的話就是長者的部分，可能就是衛教一些肌少症啊，或是一些疾病的部分啊。那一直到高齡的時候，我們可能又在介入安寧的部分啊，或是一些長期照顧的部分。對。按你談講來，一年的米咧集團吼，衛生所都有參與到呢，對看你
開始都出生，都成年嘞，都胎耶，甚至於講給變成人了，再到老的時間，每一個階段攏有參與到呢。嗰時候講，我們呢衛生所更加嘅主題有方向來講，算係一個唔單像老年的照顧，係一個全齡式的照顧，係嘛？唔錯個。你一種全齡式的照顧，除了衛教之外，還有哪度嘅主題？係講我有嗰種業績嘛，我去推動講，我哋我推動成年的人可能要促進生產報國啦，鼓勵鄉民去多多生育這一類的嘛，會有哪一些的主題是希望衛生所，我們政府希望衛生所天數去推動的呢？一般的話，我們還是會比較針對於衛教的部分，還有一些檢查的部分，那像小朋友的部分，一些兒童發展篩檢，就會多多鼓勵，家長可以帶過來檢查，看小朋友的發展有沒有延緩，所以我們會比較着重在一些發展篩檢的部分，就是檢查的部分。講到一個篩檢的部分，阿平布律師，就馬給很多人的生長遲緩的篩檢，基於用版的方式，可以同大家紹介一下嗎？目前從前年開始，國健署就有一個補助計劃，那其實就是出生6個月以上到7歲前的話，都有6次的免費的發展篩檢，那各個階段都有它發展的一個程度，所以我們就會來評估，那也給家長一個建議，就是不要錯過這個黃金治療期。除了我們成年人來做一個檢查之外，預防注射也係一個重點嘛。預防注射的部分，成年人輕鬆個多，我們其他像老人家啦，也係一般的成人，有哪種的預防注射呢？大部分都係成年啦，成年的預防注射，我們都國小前，細太年呢，把增加都有流感疫苗，還有新冠疫苗，還有肺炎鏈球菌，肺炎鏈球菌就針對65歲以上的長者。假使講我們愛出國去療的時間，談講出國去療有幾多需要去針對某共用體系具有特殊的疾病這些的，衛生所也可以去提供相關的諮詢，也係講預防的注射嘛。真假衛生所做的沙龍係公費的，所以如果像可能麻疹的疫苗啊，還是說帶狀皰疹啊，一些水痘疫苗的話，就是要到醫療院所，其他的診所或是醫院，衛生所大部分都是公費的。但係有問題還係可以去問，都是衛生所歡迎來諮詢。衛生所我有幫你諮詢，講我去哪度醫院啊，去注射用版的疫苗啦，我出去療的時間可以更加安心，係安尼嘛吼。可以。除了安尼之外，我們衛生所更加我們新的衛生所起好了之後，還有哪度喺新的內容能有增加呢？大部分都差唔多。那都係國家發的，所以都開比較有重隱私的部分，像有一間預住室，那小朋友的話就比較不會跟看診的長者在同一個空間裡面。嗰種醫病去分離開來安尼嘛，其實安尼講好來，其實我們的服務對象來講，可以服務的人口更加多嘛，有增加這樣子的一個服務的人數嘛。這樣子這幾個月觀察起來，感覺人數是有增加的。安尼講好來，因為我們的衛生所重新升級過的，嗰時候大家講更加願意來到鴉片，來看一下，順勢來講，其實冇乜嘅事情也可以過來行繞係安尼嘛。可以。談到我們昨天衛生所安尼升級，給人的服務內容之後，係咪想講來去這個附近的衛生所來去繞看看呢？除了安尼嘅故事之外，還有兩版神奇嘅故事，等一下休息一下，繼續來同大家分享哦。
前面我哋有講到，做起來衛生所係樣板的硬體吼來升級，也係講服務內容有做樣板的調整嘛。啊，不過我哋咧阿平護理師，其實也個護理師的吼工作之中，服務很多年，其實佢看過吼，也係講談過的故事也幾多吧。可能來談過那些佢服務的故事，底部有那條本幾個印象深刻吧。阿平護理師，自家做護理師的經驗吼有很多誒，睇不管係昨天啊，也係講之前睇推動服務的時間，能有多到哪條誒，係本自家印象夠深的民眾的故事啊？來分享體衛生所的好誒，像現在就是有兒童發展篩檢的服務，那我們就是會早期來看小朋友的發展，看是否是有發展遲緩的。可能性或是遺失的部分，那就是小朋友的話，我們就會當有發現遺失遲緩的現象之後，我們就會轉介到醫院，那請家長帶到醫院再做進一步的評估。那之後的話，就是可能會再進一步的去做治療復健的部分，那家長就會來分享。好，就是感謝我們就是有做這個評估的部分，那可以讓小朋友可以更早介入的復健。按你發展遲緩，也個它算是一種疾病嗎？也還講佢係算樣板的一類情形，它會有哪些狀況？它不算是一種疾病，那就是算現象，那只是說我們就是讓它。讓家長也跟我們醫療端的部分可以比較及早發現有這個遲緩的現象了，那我們需要再多關注的部分，那多幫助小朋友來做復健。對。哦，據說佢係算係身體上上個講慢一些，係按呢意思嗎？因為它有分幾個方向，有語言的部分，那也有動作的部分，大小肌肉的部分，對。據說啲底部嘅內容行係看過現場之後，真可以確定講，你係哪一種嘅發展遲緩，我哋可以去樣板嘅治療。有個時間衛生所可以睇及早，唔是去到太醫院，排隊排幾多，行我掛號還等幾久，去到衛生所嘅時間，馬上可以同人去檢查，睇出幾個一個問題，係嘛？除了安尼，自家體部還有樣板，像我印象裡都，以前睇太醫院嘛，我就面到講太醫院的先生我哋看醫生的時候都會想講我哋掛號要等幾久，但衛生所應該冇一個情形吧？衛生所冇像太醫院講可能人按多，所以先生喺可能時間可以可以給個案再多講解一些報告的內容，多一些時間。那我覺得這是跟醫院比較不一樣的地方。像醫院可能看診的人數比較多，相對的可能在講解的部分就會再少一些。那我對我們的醫生的話，就是在講解報告的部分，其實還蠻詳細的，那也很貼心、細心。人哋講唔係每一個醫生都會按呢，但係大部分大家去到太醫院嘅時候都會幾緊張，講嘅同先生有咧幾太距離，有冇？咳嗽一下，你都會幾緊張。衛生所係唔係同太醫院嘅醫病關係冇像都按緊張啊？對，我覺得我們的醫生還蠻有親和力的。對，所以你能看到佢唔會講啦，對，可能白袍症可能還是會有。看到做拍衫嘅還會緊張。不過對於韓式來講，佢假使講習慣了衛生所嘅先生，其實佢看到先生都唔會緊張嘅呀。看到醫生都講，我哋咧醫生萬事都睇到重要嘅拍衫嘅，應該唔會緊張當當啊。對。阿平護理師，醫生的工作其實我哋攏啲佢哋去看病嘛吼。但係護理師的工作，衛生所護理師的工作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也係講紹介一下，一日也係講一整年，固定的流程和護理師的工作都係有哪條，好冇？大部分我哋都會固定都會協助看診，那就是在看診的時候，我們就是會順便看這位民眾他是否可以做其他的一些健康檢查，那就是會提供給他。
好，那就是在看他的意願是不是願意做這些檢查。那之後的話，我們就是會順便衛教的部分。好，那之後如果報告今天是來看報告的話，那我們就會順便在衛教針對這些報告的內容給一些衛教指導。我說講其實你們就協助那個欣賞的部分，就是協助醫生之外，去做一個衛教才是你們主要的工作，知道嗎？對。按你一個衛教來講啊，你們這個干活動有哪條的衛教算是你們個沒咁麻煩啦？就是說你們會比較怕去碰到要推這些衛教，因為準備幾多的教材啦，或者是民眾更難去了解你們衛教的內容，有按哪些主題嗎？大部分的話，都還好。那我覺得比較困難的一點就是，當真的發現說有異常了，要請他們再進一步到醫院再去做追蹤的時候，有時候我們會比較難去鼓勵他再進一步的做檢查。用板講，怎麼會夠困難哦？不知道是不是民眾也都會說怕在檢查之後是不是真的有不好的消息？那也或許是因為還要跑一趟醫院，那或許路途遙遠之類的一些種種情形。按你這個時間，你一般會用板去在鼓勵佢啊講去跟民眾說明這個嚴重性。你有印象多講按你跟民眾嗎？其實還是會有幾位，那我們就是盡量再跟他多衛教，那跟他說後續的一些可能發生的一些情形，對，那就是再分析一下，對，或是再聯絡他的家屬，再請他的家屬再去幫忙說服。你們真是有按呢，因為有一個衛教鼓勵佢之後，有真的就救到那個民眾的經歷嘛？對對對，那他就是之後就是去就醫了，那真的就是異常了，對，那之後就是有後續的在做治療的部分。算係那一種的病啊，還是講慢性病呢，還是說可能機上有心臟啦？大部分都是癌症篩檢的部分，會比較難去再進一步的再去做追蹤。對。就你們的經驗來講，更加大部分睇唔係講昨天啦吼，大部分的老人家睇要注意的地方有哪條的種疾病啊，也講一般生活的習慣來講。請家老人家，我哋比較注重的可能都是一些在他生活上面的衛教部分了。對，對於中年人的話，我們才可能會衛教一些疾病、慢性病的部分。那所以中老年人的話，我們可能就是提供一些，請他再多可以的話，就多做一些運動啊，或是飲食部分再注意一下。那我們就是會怕一旦真的發生跌倒的話，那後續的話一些照顧也是一段很長的一些復健期這樣子。因為前面的時間啦，我哋都有講到民眾更加。衛生所做成衛生所，過山之後升級之後，嗰多年越來越願意來到衛生所，有個環境也越來越好嘅嘛。會唔會有特別配合人哋講嘅建議啦，有講特殊的活動，去過山有個空間環境，變讓它有一些主題性。唐公呢，因為按呢會去打造這個公共客廳這樣的一個概念，會有這樣子的一個規劃嗎？我們期待可以因應一些重大的節日，那我們就可以來安排一些健康的活動。那一般的話，我們是會在如果竹田鄉公所有辦一些活動的時候，那我們就是會一起去去設攤，那去做一些健康檢查，還有一些衛教的活動。阿明護理師，當然按同衛生所按人咧分享，其實我面對一件事情呢，除了欣賞同唔能護理師之外，其實一個衛生所還有幾多的事情可以去做的嘛。那按你假使講人數唔拉排的時間，有時間人力不足的時候，係唔係需要一個志工？而家衛生所底部會有幾多的志工嗎？有我哋健康車也。這些志工的幫忙，那他們可以協助了我們很多的一些可以量身高體重那協助量視力，那還有引導民眾的部分，那
志工都很有親和力，那很有服務的熱忱，所以很感謝這些志工的幫忙。你能不能同那個志工落去先上課嘛？就是說，可能基礎的志工訓練一定會有嘛？有特別針對衛生所的服務和內容，會聽數可能志工來上課嘛？基本呢，志工都會有基礎訓練，那再來還是要完成他的進階訓練。那之後的話，我們衛生所明年都有志工的受訓，那就是幫他們可以再接受一些新的健康資訊，那如何來輔導民眾的這些課程。對，咪重點，原來那志工更加拉白嘛，還有在招募志工嘛？有哦，多多歡迎大家可以來加入竹田鄉的志工。唔限志工，除了這個唔係竹田人，可能係女朋友人也做得去參加竹田鄉的志工嘛，衛生所的志工。當然可以呀，有服務熱忱，那有時間都歡迎可以來加入我們竹田的大家庭。安尼改好呢，大家聽到今本日的分享，係唔係對衛生所有個地方有更加多的了解呢？假使有需要的話，唔但將去看片去到衛生所，也能還可以得到更多有關健康的資訊哦。今本日再一次感謝我哋阿平護理師帶來安精彩、安專業的分享哦，多謝。多謝主持人，多謝大家，歡迎大家來竹田聊聊。好喲，我哋來去竹田聊聊之前，同樣聽得個人欣賞來運動一下咯。希望我哋福起來節目嘅鄉親好朋友，記得點讚訂閱客家電視台頻道，順勢聽數分享出去哦。